潜水员正在为游轮做保养，他需要清理缠在螺旋桨上的渔网，这时螺旋桨却突然转动了起来，巨大的力量将他向前吸去，眼看无法逃脱被搅碎的厄运，他只能死死地抓住栅栏，急中生智地解下自己的潜水装备，氧气瓶卡住了螺旋桨，最终逃出升天。刚刚逃离厄运的女孩愤怒地来到驾驶室，向着工作人员抡起了拳头，然而她也无法改变现状，这种工作本就充满危险。她给自己放了个假，调整一下心情。恰好姐姐也是潜水员，他们相约回到老家潜水。他们带着狗狗驱车前往目的地，来到海滩，先是升起篝火，然后整理装备。就在这时，高空坠落的石头砸向火堆，他们赶紧将设备放到岩石底下，避免被落石砸坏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姐妹二人先后潜入水中。海洋深处一片漆黑，他们只能靠照明设备前进，而且到处都是礁石，我真不知道乐趣在哪儿。这时他们遇到了两头鲸鱼，妹妹说不要慌，他们没有恶意，只是对我们好奇而已。果然两头鲸鱼就这样远远地望着，眼神中还带着一丝呆萌。突然两头鲸鱼好像受到了什么惊吓，转身离去。他们还没明白怎么回事，一块巨大的石头突然砸入水面，妹妹躲闪不及，直接被巨石压着坠入海底。姐姐赶紧潜下去寻找，根据妹妹的提示，终于发现被压在巨石下的妹妹。她用尽全力去搬那块石头，但石头纹丝不动。眼看氧气即将耗尽，冷静的妹妹让她拿出荧光棒和浮标定位，然后浮出水面打电话求助。当姐姐来到营地才发现，刚才的坍塌把他们所有的设备都给埋了，只剩一台放在海边的无线电。妹妹告诉她车里有备用氧气，还可以用后备箱里的千斤顶顶开巨石，但是要快，因为妹妹的氧气只能坚持15分钟。她赶紧来到停车处，用石头打碎车窗，果然找到两瓶备用氧气，但是后备箱却无法打开。她试图用刀子割开后座，但还是无济于事。眼看时间到了，她只能先带着氧气回到海里。正当她要下潜时，一架飞机从头顶飞过，他兴奋地挥舞着双手求助，氧气瓶却丢进了海里，但飞机并没有发现他，而妹妹的声音也再次响起，她的氧气已经耗光了，姐姐只能赶紧下潜，而此时的妹妹已经没有了氧气，眼看就要坚持不住了，好在她及时赶到，大口吸了两口氧气才缓过劲儿来。姐姐要去找那瓶丢失的氧气，她摘掉面罩，使劲吸了一口气，便向深处游去。幸运的是，她找到了氧气瓶，不幸的是，由于用力过猛，她翻了个跟斗，迷失了方向。漆黑的海底到处看起来都一模一样，根本无法辨别方向，她只能朝着一个方向游去，如果错了，那就会葬身海底。不过好在最后时刻她看见了亮光，那是妹妹的手电筒。姐姐回到妹妹身边，重新接上氧气，两人暂时安全了。姐姐说刚才的飞机好像看见她了，她必须马上回去看看是否有救援。妹妹告诉姐姐，这次上去之前必须在海面下进行停留试压，否则会有危险，但姐姐还是直接浮出水面，巨大的压力差让她不停地呕吐，但是飞机并不在。她再次回到车上找到地图，最近的居住区在一英里以外，这次她有25分钟。当她来到一处房子，里面却空无一人，正当她在寻找工具时，一只大狗向她扑来，死死地咬住她的潜水服，情急之下她只能拿起身边的刀，她想上网求助，但发现欠费了，只能留下求救信息，继续翻找工具，终于找到一根撬棍。当后备箱被撬开，姐姐欣喜若狂，终于能用千斤顶去救妹妹了。但后备箱里除了一瓶冷凝剂，什么都没有。她绝望地坐在地上，不能放弃，一定还有办法。她先是拆掉旁边的路牌，取下一根木棍，然后带着最后的两瓶氧气来到海边，但有一瓶不慎掉入水中，他只能赶紧捞起，再次来到妹妹身边，他准备用木棍撬起巨石，但无论怎么用力，石头还是稳如泰山，自己却因为用力过猛，氧气再次耗光。他准备接上最后一瓶氧气，却发现阀门坏了，根本打不开，他只能用最后的氧气再做一次尝试，但这次木棍却断了。妹妹让他把潜水衣塞到巨石下面，冲入氧气把石头顶起来，但安全阀却坏了，冲入的氧气不停地漏出，他怎么也堵不住，两人绝望了。他尽了所有的努力，却还是救不了妹妹，现在只剩一点氧气，有个艰难的抉择摆在眼前，如果留给妹妹，她还有获救的希望，姐姐则很可能因为没法在水面下试压而丧命，如果给姐姐，那妹妹肯定是必死无疑。最终妹妹还是把氧气给了姐姐，自己则绝望地等待死亡，而姐姐却再次把氧气塞到妹妹嘴里，直接向上游去，她要给妹妹保留生的希望。浮出水面的姐姐由于连续下潜没有试压而口鼻流血，无力地瘫倒在地上，注视着那瓶冷凝剂，仿佛突然想到了什么，
他抓起了宁静，再次游回海中，并抱起一块石头疯狂下潜，再次来到妹妹身边。他用冷凝剂堵住了潜水衣的安全阀，潜水衣终于慢慢鼓了起来，他也在旁边用力搬动石头，妹妹终于脱困。他们共用一瓶氧气向上游去，但是难题再次出现了，这次绝对不能马上浮出水面，因为姐姐如果再不进行试压，出水的那一刻肯定会死。但是停留试压的氧气明显不够，妹妹带着姐姐来到一处岩洞，他们可以暂时呼吸，但是这里的氧气稀薄，用不了多久他们就会二氧化碳中毒。姐姐突然想起了那瓶阀门不好的氧气，它还是满的，他们可以给岩洞充氧。妹妹再次潜入海底，在姐姐的帮助下把氧气瓶塞入石缝，姐姐拿起石头拼命地砸去，终于喷涌而出的氧气让他们不再有窒息感，他们都开心地笑了，但姐姐终于支撑不住倒了下去。最终妹妹带着昏迷的姐姐回到岸边，救援直升机也发现了他们。在妹妹的精心照料下，姐姐再次睁开了眼睛。当你的至亲之人生命正在逐渐消逝，你是否能竭尽全力？当你面临生死两难的抉择，你又会不会像姐姐一样把生的希望留给对方？人性或许是我们一直在探讨的话题，但爱却是能战胜一切的伟大力量。